注意了，注意了！天生吃货联名信用卡开办了，天生吃货联合光大银行携手沈城海量饭店，重磅打造我爱沈阳联名信用卡，折扣力度盛况空前，辐射饭店随处可见，吃喝玩乐都省钱，天天都过吃货节，洗车、K 歌、看电影、加油、洗衣、淘好货，专属福利超级多，一卡在手，再也不用记哪张卡啥特价，一卡在手，再也不怕钱包太小塞不下，做骄傲沈阳人，用我爱沈阳信用卡，光大银行各大网点均可申办。老夏怎么样？这地儿？我哪知道怎么样买秋菜啊，搁这儿。小北手机市场后面。我跟你说哈，今天要找的这个是吃煎肉的地方，但是这样的店呢，如果要是让你自己来，你肯定找不着。即使你看着了，你也不敢进。就你领我去那地方，我自己都找不着，因为太小了，跟我眼珠子差不多。对对对对，我眼睛多大？我跟你说，那店基本上就多大，你知道吗？不加肿眼泡，那叫门头。对，但是就是这种藏在胡同里的这个小店，简直就是沈阳城里都很有名的小神店。那你看，就像我这眼睛似的，眼睛虽小但聚光啊，你这玩意儿就没整，你说。而且我跟你说，来晚了还排不上给，因为桌太少，一共就4张桌。那都无所谓，就咱现在钻在居民楼里边干什么？快去，拐过去就是。那这是哪儿啊？这个地方是小北手机市场后面，那条街呢是这个边墙路，这条街是联合路。边墙路、联合路。对对对。交汇路口。啊，是这样，拐过来就是了。来，佳姐来，你来吧。他娘呀，你想要贵的还是拿手的呢？最好是又贵又拿手的。你家卖的最好的是什么？这个肥瘦的肥牛，瘦的原汁牛肉牛排，还有豆排、蟹柳，这边是虾饼。蟹柳煎着吃，你吃过吗？他点了60%的菜，菜谱上60%都是拿手。没有，这后边还有呢。你看人都没点这些。那是你没翻页，你翻页他还能点出来6样，是吧？哎，那我们先来个肥牛，是不是？来个肥牛。牛排要吗？还是直接来蟹柳和豆排？我觉得蟹柳应该尝尝。对，蟹柳肯定是要尝尝的。因为我没吃过。对啊，我也没吃过。这个真的是蟹子肉吗？还是就咱们看蟹肉肉？真肉。真肉啊！那不就跟吃蟹腿一样？这边还有哪个好吃？这边他说什么来着？这个鱿鱼也行。鱿鱼、虾饼。鱿鱼、虾饼，你选哪个？还是要豆排？都行。都行，你定。来，菲菲定吧。鱿鱼、虾饼还有豆排。哎，对。来，你定一下，菲菲。鱿鱼。哎，好，来鱿鱼。你家是不想干了，是吧？哎，吃鱿鱼了。好的是吧？对，好的。我们去的这家店叫云岩亭石板煎肉，具体位置在大东区联合路7-3号。这家店门脸不大，里面有2个屋，一间4张桌，一间2张桌。晚上来需要提前预定。这家店在很多人心目中都是个小神店。主营的煎肉是秘制肥牛、原汁牛肉，蟹柳、鱿鱼、豆排、虾饼都是经典美味。佳姐带我来小黑屋吃煎肉，哎呀，好刺激呀！那是怎么蘸干条啊？蘸什么？这个是他们家特制的秘制酱，对，可以尝尝这个，然后这个是干条，可以2个都试一试。要不飞先吃啊？那就不要管它了吧，就这么点肉。油脂丰厚，实在太香了。我跟你说，这个酱汁的这个口啊，绝对是沈城女士们的挚爱，是不是？无上挚爱，还得往上升个调，要我是沈城女士们的挚爱，加重一下。其实就是什么，咸鲜甜口。对。
非常牛的咸鲜甜口，充满了油脂的咸鲜甜口。我感觉他家是不是肉本身也是这个油脂啊？就是那个牛油的那个味道非常的浓。我准备尝一个就是原味呗，对，没蘸料的。本来有味吗？有淡淡的甜味儿了。烫口。他家在肉上的选择啊，非常的牛，是不是？咱可以看一下，太薄了这片儿呀。一个是薄，二一个是什么？它的纹理特别的清晰，而且你看红，包括它脂肪，最关键连脂肪也是分层的，它的油脂是分层的，看到没？看见了。这边上是透亮的，白的、红的，然后白的，它不是像是咱们想那种就是肥是肥，瘦是瘦，特别分明。而且是那种在外边买那种，说句实话，品质稍微低一点的那种，吃起来感觉呢，就口感不是那么特别好。他家这个口感相当好，最关键配上他家这个蘸料，就这个口啊，我没说嘛，完全是弥补了所有这个肉腌肉的调料，和这个煎过以后的味儿，两方的这个互相的弥补。我吃他们家那个原本的那个味道，就是它的原味带着淡淡的甜味儿，有一点这个酱汁儿的那个味道。但是呢，蘸上了一个这个酱汁之后，就觉得香味儿会更突出，然后牛肉的那个自带的那种牛乳的香气也会更明显一些。他家所有的食材都是老板亲自煎好，火候把握的恰到好处。秘制肥牛宽大片薄，肥瘦相间，吃起来有淡淡腌制的甜味儿，牛肉的香气异常浓郁。蘸上他家秘制酱料，甜味儿和鲜味儿都丰富了不少，还有淡淡酒香，让人回味无穷。来吧，这个是不是这些都酸菜是不吗？好了，可以吃了，可以，可以了。酸菜，然后这个蟹肉是不是也可以吃了？可以了。来，咱先吃一下酸菜。哦，你很好奇东北酸菜跟这个甜美的小酱汁儿搭在一起是啥味儿，是不？我觉得这就不用蘸各种调料和酱水了。不好吧？往这蘸一下。你还蘸呢？让我先吃个原味吧。竟然一点都不违和呀！我这个是不是汁儿少了点儿？就是酸菜当中还自带着一点清甜的味道哎，而且这个味道一点儿也不突兀。要我吃的话吧，我还是喜欢蘸点干条，因为刚才品了一下，你说的这个，他用他这个酱汁啊去配这个酸菜，一点问题都没有，没有问题，对。而且呢，提了一个酸菜的什么味儿呢？提了酸菜的一个鲜，因为酸菜本身是很刺激的这种东西，是让人开胃的、生津的东西。但是呢，你放了它这个，其实说白了，它这里边应该是有那种酱油嘛，海鲜酱油，对，很鲜。所以说你提的鲜，还有一点什么呢？这是咱们正常啊，在外边咱们吃烧烤的时候，蘸麻酱啊，蘸什么都是为了香嘛。刚才呢，我蘸了一下这个干条，立马烧烤的感觉就又回来了。其实真的，我觉得他家这个人家吃的，为什么老板刚才说了，他是按每一桌他来服务。是因为他害怕，第一是烤糊了，第二说句实，就是你在吃的时候，这玩意儿是有顺序的。你乱吃，我就爱吃酸菜，上来咣咣咣干一锅酸菜，说哎呀，他家味儿也不咋地呀，没吃对那是。好吃的东西被你吃糟践了。对，完后面吃牛肉，我就说这油有点大呀。对，反过来吃，下回试试反过来吃，你立马就有不一样的感官。所以说看咱片子嘛，注意看，哎。处处是门道，是不？点点都是学问。快吃吧，要一会儿就糊了。哎呀，这个大蟹棒，快拿下来。我们平时吃的大部分都是那种合成的，他说的是蟹，其实别瞎说什么合，就是咱们我们平常吃的都是面做的，不是合成的，连合成合都没合。你知道 B 站上经常有人说这个是这个合成的。我们真吃的不是合成的，那就是面，别瞎说，对不对？试试他们家这个，好容易吃回真的，再让人说是合成的，太冤了，是吧？这个感觉就是我爸搁家
辛辛苦苦把一个大蟹腿全都给我掰开了之后，然后把这个蟹肉我一口吞下去的那个感觉，有没有非常的过瘾？哎，这不就是传说中的铁板鱿鱼吗？哎，你怎么不接了呢？你刚才说的不是这个，你说他是外星人。接他干啥？外星人一旦来了，第一件事是先尝一尝外星人啥味儿。你有没有发现，他家鱿鱼就是给人的感觉特别的鲜，无比的弹，然后就是无比的新鲜。反正用的都是全是爪，但是就感觉好像比就是我们平时在外面吃小摊的时候那个还是要特别足，韧性也足。这个我猜啊，他们也是在这个海里边挑选过，游得快呀慢的。怎么感觉好像挑选过打架谁厉害，哪个厉害给哪个捞出来，哪个腿有劲儿是吧？跑得快什么的，哎，就捞那个跑得最快的那个，给我捞上来。它的每一条腿啊，咱们吃的时候你会发现，你咬进去了以后，它是非常的愤怒，哎，非常的抗。哎，不行，会咬我，哎，把你牙往回推，然后你在嚼的时候，你就能感觉到煎这个本身给它带来一种烹饪方法，就是煎的这个过程了以后，让它变得什么，有点脆，对，它是有点脆度的，哎，有点脆，然后你会吃出来这种脆弹的感觉。所以很感谢老板娘这个给我们煎的这个亲自下厨，果然老板娘亲自下厨，这个口感就是不一样。我觉得我自己要是煎的话，肯定很难吃出来这么好的口感。作为一个真正的厨师也好，作为一个食材的供应者也好，我特别害怕你把我这个东西说白了糟践了。所以说，这应该算是对于自家食物的一种尊重吧。哎，对，我食材好，那是因为我货上的好，哎，我做的良心菜，但是要做出美味，那我还得亲自动手。北纬40到45度，是地球上唯一的一条黄金水稻带，这里可以种出品质最好的大米。而在沈阳城北30公里，有一片古老的锡伯族聚居地，恰好就在这条黄金水稻带上。锡伯人将亲手抚育的秧苗插在肥沃的碱性黑土中，经历了1820个小时的充分日照，每一粒稻谷都滋养着辽河平原的清风雨露。这些大米是沈阳人身边唯一可以追溯产地、亲眼见证成长过程的大米。锡伯人用信仰中的女神为它命名，希望能保佑一方水土平安，子孙繁衍。地球上有1半人口以稻米做主食，却只有这包米与1000万沈阳人同根同源，是当之无愧的沈阳味道。注意了！天生吃货联名信用卡开办了！天生吃货联合光大银行携手沈城海量饭店，重磅打造我爱沈阳联名信用卡，折扣力度盛况空前，辐射饭店随处可见，吃喝玩乐都省钱，天天都过吃货节，洗车、K 歌、看电影、加油、洗衣、淘好货，专属福利超级多，一卡在手，再也不用记哪张卡啥特价，一卡在手，再也不怕钱包太小塞不下，做骄傲沈阳人，用我爱沈阳信用卡，光大银行各大网点均可申办。华灯初上的沈阳还是很美的，但接下来我要去的这个店还是遵循那个非常难找的小神店，还是吃煎肉的。哎，但是刚才那家咱这么说，还是确实不错啊。佳姐也是确实秉承了这种他不带我找不着的这个原则，确实是这样。接下来这家也还是这样，是吗？我不带你，你还是找不着。那不一定，这现在咱都来到路边了，对不对？对，这是1大2，1大2是那个华翔分院。哎，对呀、这地方，这非常好找啊，对不对？这条大马路上很好啊，这条马路上怎么我还能找不着了？这怪了，你看哪一家？煎肉，放眼望去有卖助听器。这个我是正好适用。来吧，跟我走吧。我们去的这家店叫王姐石锅煎肉，具体位置在铁西区腾飞2街9号，盛京医院华翔分院急诊对面胡同里。他家是夫妻店，里外2个屋，一共6张桌，夫妻2人每桌都要亲自帮着煎肉，还告诉你他家最地道的吃法。小店虽小，但环境温馨，老板态度可亲。
刚才我吃了一个原味儿的，就觉得是油香油香的。然后它的咸淡要比平日里头吃的鱼豆腐要重一些，鲜味也更浓一点。而且其实最关键的是什么呢？他把这个鱼豆腐切成片儿了以后啊，然后再就特别是那个光面儿，再在这个石板上煎完了以后，你更能吃出来那种焦香味儿。所以它跟那个以往咱们吃的是整个的囫囵个的那种的，那不一样，你知道吗？特别像家里头煎的馒头，然后上面还撒上那个调料了之后。就是咱们搁家煎馒头的时候，可能会撒上一点糖或者撒上一点盐。它这个呢，就是属于里头自己带那个味儿了，鱼豆腐的那个鲜香味。而且刚才啊，大姐说了，你先吃原味，然后再蘸料嘛。我又吃了一个蘸料的，蘸完料了以后，其实我特别推荐蘸他家这个酱，这个酱应该是自己调的吧？我做的。它这个酱非常的好吃，你可以尝一下。还真的跟我们平时吃蒜蓉酱什么的还都不太一样。不太，它是应该更是吧？更复合的这个口感，它这里边应该是打碎了很多东西，而且应该里边有水果是吗？有很多水果，应该有水果，有苹果。吃起来就是虽然是它是有点那种辣白菜酱的那个感觉，但还不完全一样，不完全一样。辣白菜就是用这个酱，是不是？我们做辣白菜是辣白菜的，就是单独做辣白菜的酱。你这个酱里头有海鲜吧？我怎么觉得有，是不？你现在说啥？大姐都说有。你这里边应该有开胃吧？没有，哎，没有。我先告诉你怎么吃啊，这个放在这儿啊。有讲究。其实你现在吃吧哈还可以，因为有的季节吧哈你就需要翻过来吃。为什么呢？你这个你用舌头或指根感觉一下，它像那种毛毛刺儿。啊，对，它有的时候是带那个毛毛刺儿的。对，就看这个毛长毛短。对，就有时候毛毛刺有点扎嘴。对，就要给它翻过来吃，翻过来这样。然后呢，我不知道就是你们在别人家怎么吃啊？没事，咱就说咱们家怎么吃。用这个肉啊，我不知道我这么告诉你，你能不能吃习惯？我觉得我可以尝试。啊，这个肉现在很烫，然后你刚才吃的呢是凉酱，对，这样的稍微蘸1秒钟、2秒钟，它就变成熟酱了。这样直接用肉当熟酱？对，这熟酱了。你试过吗？你别打岔，我仔细听呢。然后你这样卷上以后，然后一口吃到嘴里，然后这个味道和刚才你吃的酱就是稍微有一些不一样，会有一点不同，有一点不同。把酱也煎了一下，相当于。对，烫熟了。呵，这血盆大口。我给你拿拨浪鼓啊，唱一段吧，来唱一段吧。美酒调香，没有，连调料里都没酒，今天吃懵了吧？你突然让我唱，我怎么想不起来唱啥了？不，但是真的，我没吃着，你说那些没有。哎呀，姐这个方法真挺不错，我真的头一次吃烫过的酱，很好吃。这个酥子叶是紫苏嘛？它比较嫩，没有那么硬那个。对，而且我发现你们家这个酥子叶那个冲味儿也相对来说要平和一些，是不是？因为我吃之前的那个酥子叶。咋真小心眼儿呢？真是的，我就多说2句嘛，真是的。那都没有事，你多说没事儿，多吃不行是吗？多吃都没事儿，你得让我尝完好吗？有时候我不一定认可，你为什么？你尝尝，我真的，因为我常常吃到酥子叶包肉，但有的时候那个酥子叶有点太抢味儿了。好吃。哎，唱一段。美酒飘香。我没有酒吗？吃完这个，你基本上都是这个状态。就是感觉特别开心，你知道吗？就是咱俩时间长没吃过肉了吧？看似普通的鱼豆腐被王姐切片煎得里外焦黄，蘸上她家秘制的辣酱，多了蒜和辣椒的鲜辣，以及水果的甜香。而她家主推的肥牛煎熟后，搭配辣酱裹在酥子叶里，蔬菜的清香、肉的醇厚和辣酱的完美融合，让人的味蕾享受又上升了一个层次。有的时候吧，好的这个小店不分大小，关键是吃什么。
二一个了，你要是不讲排场，咱只讲味道，小聚一下，像这样的店再合适不过，是吧？而且最关键是有老板能真正的我来教大家怎么吃，就是还是我说那句话，我食材什么都没有问题，但是你不能糟践这东西，我得告诉你怎么吃才能吃出来它最大化的美味。这就是我常说的那个食物是不分高低贵贱的，所以以后没有，我领你去路边摊的时候，请你尊重一下路边摊。我每次都很我哪次少吃了？那也是，我吃风我都吃的比你多，你知道吗？因为你。